25日凌晨，在我方野炮的加持下，31师开始向汉方外围全线反攻，日寇战线动摇。但随着日寇援军的到达，他们很快又支棱了起来，并对太二庄发起了总攻。31师185团毫不示弱，从日寇侧翼又发起了反攻，一下子就杀到了日军的炮兵阵地，吓得日军撒开丫子就跑。进攻台儿庄的日寇发现侧后被袭击，抽出20辆坦克掉头反击，185团因没有反坦克炮而被击退。下午双方在比拼了2个小时炮兵火力后，战斗变得格外焦灼。日军见难以攻占台儿庄，而且攻击线太长，不给不足，这群王八蛋竟然下了道极其骇人听闻的命令，把自己的重伤员和日军尸体一起火化了。结果那些重伤员被烧得哀嚎阵野，凄惨无比。26日，进攻太二庄的日寇再次请求支援。赖古奇本来担心中国第20军团已经驻扎在支队本部附近，如果贸然分兵增援，一旦20军团来攻，支队本部就会陷入被动。但师团长电令应对太二庄采取果断的攻势，赖古奇只好又派出了一个大队增援。自27日起，孙连仲的第2集团进入地狱式恶战，日寇用飞机和重榴弹炮向我方阵地倾斜5-6千发炮弹后，太二庄城内外到处都是弹坑累累，硝烟弥漫，尘土飞扬。刘家湖一带的31军183团损失近半，有的连只剩下3-4个人。太二庄北面的城墙被轰塌后，日寇涌入城内，186团3营急忙从西门入城增援。不久，7连连长战死，8连全体阵亡。3营其他官兵仍不后退，继续对日寇发起一次又一次攻击。日寇凭借优良的武器，步步紧逼，城内守军与之展开巷战。第31师和27师又分别急调工兵营和158团3营入城增援。但是仅仅半日，158团3营8团也全部牺牲。孙连仲给汤恩伯发电求援，李宗仁也电令汤恩伯放弃攻击一线枣庄计划，速以一步监视当面之敌，主力向南转进，先歼灭台儿庄之敌。汤恩伯却全部置之不理，第20军团各部依然在国里级至项城一带的山区踟蹰不前。